到 Serena 的厨房，你们知道花椰菜有紫色的吗？是自然的哦，并且口感比白色的更清脆。那么今天来分享一道蔬菜料理，清炒蒜香紫花椰菜。只需要最简单的材料和调味。拥有明亮紫色的花椰菜可不是人工染色的，紫花椰菜的颜色其实主要是花青素的效果。对比白花椰菜，紫花椰菜含有更丰富的维他命和蛋白质哦。那开始处理花椰菜前，先烧半锅水。这颗花椰菜是刚从农场的地里收成的，一摘下来就立刻带回家制作了。可以看到叶子的切面也都是超级新鲜的，所以其实有蛮多的尘土，需要稍微冲洗一下。普通市售的花椰菜可以直接将叶子去掉就好了。去掉大的叶子之后，将花椰菜从主干上切下。可以先不用切得太小，这里主要是为了能清洗到缝隙，因为花椰菜的缝隙非常多，很容易藏进尘土或者小虫子，一定要好好用水压比较大的水流冲洗干净才行。清洗好的花椰菜就可以切成好入口的大小，直接切会有非常多碎屑，按照分支的走向来切会比较好处理。从枝干的部分切下，或者切一刀之后用手掰开，这样可以避免花椰菜顶端花的部分被切散。就算是切完一整颗花椰菜，也不会在桌上留下多余的碎末哦。下一步就是汆烫过水啦，在那之前先准备一碗冰水用来降温，在水微微沸腾的时候就可以放入花椰菜了。汆烫是对花椰菜蛮重要的一步，可以消除比较刺激的味道，也更干净，口感温和，并且在炒制的时候更容易熟得均匀。汆烫完立刻冲凉水降温，按自己的喜好烫的时间短一点就会比较清脆，稍稍变色就可以捞起来了，这样做出来颜色也会保留的比较好。喜欢软软的口感就烫久一些，但记得不要超过两分钟。进冰水停止加热，就可以沥干准备炒制啦。放一点自己喜欢的油，这里我用的是玉米油，然后放入蒜蓉稍稍炒香，就可以加入紫花椰菜。到花椰菜表面基本都均匀包裹到油，就加入味淋。在翻炒的过程中，花椰菜接触到油和味淋以及温度变化，紫色会逐渐变明显，味淋也会让花椰菜的颜色更鲜艳，口感变得紧致，还会引出蔬菜里本身清甜的味道哦。想要有层次，也可以撒一些些海盐。如果想要当做主食来吃，搭配口味较重的菜，也可以不加海盐哦。大豆苗很容易熟，味道和颜色和这道蔬菜料理很配，大家也可以加来试试看哦，很推荐。因为花椰菜烫过，很快就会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感增加炒的时间哦。完成之后盛到适合的容器里慢慢享用吧。白白嫩嫩的花椰饭是现在大家超喜欢的食物，可以代替碳水十足的米饭变成新的主食，这样制作的紫花椰菜也是能够配上口味重的食物作为主食来享用的哦。但是要切记，花椰菜不能食用过量，会造成胀气的问题哦。那么这期就到这里啦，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分享，可以的话请帮我按个喜欢和订阅我的频道哦，开启小铃铛就可以获取最新影片提示。
那我们下期再见，谢谢支持。